皆さん、第17がか第17か11月月だ。15日土曜日。都右笔。土日。你那个拍要准一点，不然你那个日语听起来怪怪的。谢谢。Thank you so much。ここで。お写真。お。撮らない。撮らないで。ください。这个从后面看过来嘛，ください就是那个。请拜托。结尾词嘛。好啊，你看到它前面有个 day 有没有？然后你再往前看，你看到一个什么？拖拉奈有没有？拖拉奈。这个奈不是奈就是否定。奈是一个结尾词嘛，它代表否定嘛。对啊，它前面你如果接动词就是接那个动词的第一变化嘛。同意啊。对呀。好，动词的第一变化，然后加上奈就变成否定了嘛。好，所以说，你前面看到啦的话，那它的运行是什么？拉力路。哦。你同意嘛？拉力路嘛。哦。对不？对这个哈。它也许就是投入了，这我没有写，因为这都教过了。然后，所以你只看这个的话，这个是偷读是拍嘛，投到那里就是不拍嘛。啊，你看它这个句型怎样？它这个句型等于是说你那里对不对？动词有没有？刚刚是到这边嘛，对不对？再接个得啦，有没有？然后再接一个ください。这就是日本人在教一个人不要做什么事情的时候，他会用这个句型的。我看无你迄个水龙看无，你讲啥物？哦，那个。莫用红的，用乌的啦。不是不好写，那个哈，反正你就是如果看到一个动词，对不对？动意哦。动意啊，那里啊，啊后面接个得有没有？在这个口罩赛，好，这个句型就是在日本人会用这个句型在跟人家说，叫人家不要做那个事情的，不要做这个动作了。所以你光看这边就知道不要拍了，请不要拍了。哦，你要注意哦，你看它是加得哦，对不对？得和得那个浊音和那个清音有什么差别？对啊，所以我就是先在讲，它等于是把这整个有没有？当做一个形容词啦。啊，形容词我不是讲过，形容词照理说，你如果中间写，我不是说应该是那苦得。对啊。可是其实那不是那不是绝对的啦。它除了可以讲那苦得，我之前不是讲过吗？伊变成苦得啊。它等于是那个如果是形容词，它不是直接可以加得是有没有？所以这边的得是等于是它直接用这个得啦，我就不需要这个词，得是它就可以当做中间型了啊，我之前本来跟你说，如果是形容词，照理说应该变成苦，对不对？然后这样得嘛可是我们等一下会讲到那个是另外一个句型啊。就是这两种都可以啦。他们就是习惯用这个句型就对了。为什么要浊音？为什么要浊音？浊音为什么？它本来就是那一得是从这个地方过来的啊。那一得是。因为它不是那苦得嘛。如果是那苦得就一定没有浊音嘛。没有浊音。可它现在不是那苦得，它是那一得，有没有？所以它其实就是类似我们之前讲的这个清音和浊音怎么变？得那个清音和浊音怎么练？都一样，都是得啊。一个是得，一个是得。
也是，那个浊音是得，对，嘿，啊那个清音是得，对，嘿，不一样啊，这差不多。念都一样。对跟对不一样啦，哈。你那个不知道你再多听那个光碟哈，不一样哈。好前面这个小心哦，这个没问题吧？哦，就是这个动作的。拿动子，这样啊。好，Coco 是这里嘛，对不对？好得就是地点嘛，哦，就是你这个好动作发生的地方嘛，所以这个不能用你哦，哦。好那个第二句是 passport 哦，好 passport 就是，护照。哎呀，你看你只要念出来你就知道了嘛，对不对？好，它从英文来的啦，好，护照哦，好，你说好，那可以把哪里嘛说，哦，这为什么这么长？这以前解释过哦。好，这个这么长对不对？它其实只是你看看有个哪。哎，你可以这样看啊，你先看这样子啊哈，这可以变成这个啦，哦，它可以这样拆啦，好，就是说它本来只是一个动词是叫米塞鲁啦，好，米塞鲁我们不是学过吗？米塞鲁什么意思？看见了。不是，米塞鲁是让人家看。好，那个。好，有没有？我们强调米鲁是看，有没有？可是米 C 鲁就是让人家看，好，有多这个 C 鲁就是有那个死意哈。好，那它这个是怎么变过来的？它是把这个哈，先变成撸去掉，哦，先把它变成否定，好，米 C 就变成什么意思？就是变成不让人家看了。不让人家看。好，否定型嘛，好。为什么是撸去掉加上那？因为它是第二类啊。好，第二类我讲过嘛。好，第二类的话，第一变化就是撸直接去掉就好了。好，去掉之后，它再把这个有没有？你现在这已经变成形容词了嘛？好，这个 u 尾，好，再把这个变成 k 类吧，就是米塞纳 k 类吧。好，是不是你这边看到的？有没有看到？哦，你这边就是看到你先拿 K 类吧，哦，为什么要把一改成 K 类吧？一改成 K 类吧之后就会变成假定了的话，如果啦，所以说你先拿 K 类吧，就是变成说如果，如果不让你看的话，这本来是让你看嘛，不让你看，如果不让你看的话，就一直加上去嘛，到这边为止嘛，然后这是前面这半段了哈，后面这个呢，哪里马森，马森什么？否定啊。所以它前面一定有个动词嘛，前面马森不是要加第二变化嘛，第二变化是你的话，那它的原型是什么？所以是什么？它原型是什么？纳入。哦。纳入什么意思？哦，你还编得出来吗？很厉害啊！哪里鲁嘞的吗？那鲁这很重要啦。那鲁就是我讲过，那鲁就是成为。嘿，你写汉字的话就是成为了哈，就是可不可以好有那个成不成为的意思的，好成啊哈。好，然后把这个拉鲁为什么要变否定？不成有没有？要我第。不成所以这就是。如果你从后面从这 K 里把有没有 ？K 里把是如果了嘛如果不那是否定嘛如果不让不让人家看的话马赛是不行嘛不嘛不成所以就是我讲双重否定嘛就是变成你一定要给他看了我刚刚有没有？所以说其实第一个这是分两个部分米森的 K 里把一个，哪里马赛一个。然后这个是经过3个变化，这个是经过1个变化而已，所以已经发现如果不让人家看的话，就不行，它就是这样来的，双重否定了，就变成必须啦，为什么会这么麻烦？这就是你特别是在那个什么，人家在写文书在写那个警告的时候，对不对？
他们就会用了，就变得很正式的，变成说你一定会注意到它啦，哦。民生哪 K 的吧，那你妈谁？好啊，你们在练的时候，因为一开始我自己也碰过，你一开始你不熟的时候，你很难练得出来哦。你就是照我这样照我这样断哦。民生那 K 的吧，那你妈谁？好。啊，你那一贯的时候开始拿 K 的吧，拿 K 的吧，哦。那因为这个拿 K 的吧是固定的嘛，哦。它是从那一根变拿 K 的吧，哦，所以你 K 的吧会练之后变成拿 K 的吧，拿 K 的吧，哈，练快一点哈，然后。最后就是拿 K 列巴拿尼玛塞，拿 K 列巴拿尼玛塞，好，你就是自己多练你那个舌头哈，就会习惯了啦。好啊，刚开始没办法练这么快啦，好，你会觉得怎么这么多次哈？而且就是你们就是米塞拿 K 列巴拿尼玛塞，哈，把它断了哦，然后就是慢慢。啊，下面这个是米塞那一哆，伊 K 马塞，哦。这两句意思一模一样啦，所以我才写刮胡嘛，对不对？哦，啊，为什么会意思一样？也是一样，米 C 哦，有个 nine 有没有？不行。哦，有个 to。什么意思？哦，有个 ek， 马塞，哦，所以这也是一样，你就是分两个部分，其实这个部分就等于这个部分啦，这个部分就等于这个部分啦。好，我们先看后面好了哈。ek 马塞哈，马塞前面有个 ek 对不对？K 一嘛，K A 啦哈，它是 A 段的，所以说它的原型是什么 ？A 第一段呢 ？A 一和那个。它是 A 呢 ，K 呢 ？A 第二段。哎，所以它的原型是什么？原型路啊。所以是吃什么？K 路啊。好厉害。K 路什么意思？好，你就是 1K 马赛的原型是 1K 路，对不对？可是问题来了哈，它这个东西其实是从一库，我们不是学过吗？一库是来还是怎么样？一库是去，大家记不起来？搞不清楚。这个很重要，一库是去，它是从一库对不对？一库是按那个。先把一库变成 1K 路。一路是来啊。你先跟我讲一下啦。啊。1K 和一路我是搞不清楚。一库是去。一库跟苦路。苦路是什么？苦路是来。苦路是来，这两个最重要的，一定要记起来。苦路啊，那个一路嘞。一路是存在，你还搞不懂？这三个你自己磕哦。哎。好，它其实一开始是一哭啦，好，一哭就是去啦，有没有？啊哭变成1K 路，为什么？就是第四变化加上路，有没有？这以后应该会特别介绍啦。这就是可能性啦。哦，第四变化加上路，哦，所以一哭跟1K 路对不对？1K 路就变成说，一哭是可以，一哭是去嘛，对不对？1K 路就是可以去，好，啊，一哭现在它的那个意思，我现在讲去，对不对？好，其实，在日语里面哈，一哭啊，1K 路啊，好啊，但其实这个一哭哈，它是很基本的动词啊，所以它的用法很多啦，它不是只有去的意思啊。好，当你把一哭变成1K 路之后，对不对？他们日语常常会用在什么场合？常常会在说这个事情有没有可能成功？好，他就是把一哭当做成功啦。好，所以1K 路哈，日本什么时候会做这个事哈？就是说，我觉得有可能成功的时候哈，他们会讲个1K 路1K 路。好，你有时候看连续剧，还是看那个什么综艺节目，对不对？好，他们如果冒出一个1K 路，对不对？好，它其实就是从一哭来的。好，一哭有去完成好的意思啦。好，因为你要完成，你一定要去嘛。好，你有个目标嘛。好啊，为什么要可能性？就是可以完成，好，就是这样做没问题。1K 路1K 路。好，就是以后你们现在可能不懂啦，可是以后就是如果听到这个字1K 路1K 路，好，他们为什么口中会念1K 路1K 路？好，就是他们觉得这个事情可以成功，可以成功哈，对，有可以哦，好有可能性哦，好，啊都是从1哭来的，好啊，它是从1K 路，然后就是我们要刚讲1K 路，大家知道吧哈？所以1K 路再变成1K 马赛了，有没有？敬语。哎，不是否定而且敬语的，好，所以就是不行啦，不成啦。
好，所以就是为什么伊库到后来为什么我刚刚说伊 K 马赛跟哪里马赛会一模一样？好，你看伊库跟纳鲁有没有？简单讲是伊库跟纳鲁其实意思类似的。好，他们在某个地方重叠了。好，因为伊库你就是它有个方向性嘛。那、你要成功，你是不是一定要做一个事情？好，慢慢做，慢慢做，才有可能会成功。好，所以变成说，伊库他们日本人会衍生说，它其实也有拿入的意思在。好，可不可以成功的意思在。所以就是这边为什么我会直接跟你说，我刚刚直接我一开始就讲嘛，好，伊 K 马赛其实跟南尼马赛意思类似的。好啊，所以后面没问题了嘛，哈。啊，前面呢？前面就米 C 跟奈，就米 C 奈刚刚已经解释过了嘛，哈。好，而且只是它有个头，有没有？哦，这个你们特别记哦。头以前出现，我都跟你们说头是那个汉的意思，对不对？好，它在这边哈，它也可以当做就是一个原因，一个结果。好，就是前面你如果这样子的话，会怎么样？好。这个要特别记得，它第一次出现的哈，头哈，它除了代表结果之外，它也可以前面，哦，前面一个原因哦，哦啊后面一个结果，哦什么什么头什么什么，哦就是如果你这样做的话会怎样哦，所以这句就是如果你不让人家看的话，不行。好，这个前后很重要哦，哈，你前面一定是原因哦，后面是结果，哦，啊，为什么会冒出这句话？因为我刚刚不讲过，米现在可以帮哪里马赛，你这口语不是很不好练，对不对？所以这就是他们讲的口语啦。好，你口语反而很容易看到他们常常米现在都一 K 马赛，好，好，还是常常他会跟其他人讲说一 K 马赛，你先一 K 马赛有没有？像你跟我说引针，对不对？好，你跟他说不行，对不对？好，他们日本话他们就会讲一 K 马赛，还是他们会直接讲一 K 奈。好，因为你对小孩子不要用敬语嘛，好，他们会直接讲一 K 奈而已，好，好，他们就这样讲，好，这是口语啦，好，因为你口语你这样讲太啰嗦啊，好，你觉得米森拿 K 把拿尼玛太啰嗦对不对？所以这是口语啦。口语他们会直接用一个，哦，什么什么ないといけません，ないといけません。哦，所以重点就是，好，这边是两个句型的哈，动词加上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哦，跟动词加上ないといけません，好，你们是记住这两个哈。记不出来。有看过啦，哦，有看过，人家讲你要看得懂啦。都太长了。好，这个就是这样来的啦哈。好，然后最后レポートは。レポートは。哎，这边是怎样？有没有？出さなく。哦，开心。开心。好，你从后面看过来，得死有没有？一有没有？temo， 这教过啦。没有。什么什么 temo 一得死啊？temo 什么意思？都还给我。谢谢。一得死什么意思？好的。嘿啊，好嘛，对不对？可以嘛，哈。啊，某是什么？哦，也是啊。也哈。所以这是某一点是什么意思？也是好的。也可以嘛，也好哦。啊，贴是什么？贴形啊。贴形，嘿啊。所以这个句之前讲过啊。就是什么什么贴某一点是啊。啊，现在只是差别说它前面用否定型而已啊。那个，那个。有没有？有个苦有没有？有个那哦。所以这个是那くて，那くて，你不觉得这个字好像有练过？那くて的原型是什么？那一呀。哦，不在哦，对，哎。所以什么打三那里有没有？打三，你为什么这边不写打？打，因为学过啊，我就不标了。忘记了。好，打三那里，啊，它的原型是什么？什么打三那里？那它前面杀的话，它的原型是什么？打三一呀。啊。打三一呀。
那你的前面如果是杀，啊，那它的原型是什么？不晓得。那个大沙是什么意思啊？那一啊，先你重点不要看，你不要看那一啊，哎呀，那也是否定啊，对吧？前面接第一变化啊，哎呀，所以如果你前面看到杀的话，大沙姨啊，它的原型是什么？大沙姨啊，打死啦，打死傻西死有没有？为什么它是傻？沙，因为它是第一变化、啊。哦，那是第一变化。我刚才有讲过，其实，第一变化加奈，嘿啊，那一定是接第一变化嘛。那一定要加第一变化。啊，你前面看到一个傻有没有？哎，阿段的嘛，所以你就知道它一定是原型是打死啊。打死。所以它的原型是只有从有没有？它从打死开始有没有？哦，然后把死变成傻，傻之后加上奈，打上奈，打上奈就是，哦，有个出嘛，哦，出就是给啦，这个没有教过，你什么时候教过？我哪不知道。有来的，好给吼不给，然后又把那一之后这个一吼改成哭有没有？就可以加铁了有没有？中性型吼，打上那个给吼不给，吼不给的话摸也可以。也可以，哎呀哎呀，所以它句就是这样来的啦。嗯。好，所以这个句型就是记住动词哈，第一变化对不对？嗯。哦，加上那个题目，いいです。哦。所以就这样，你们以后就只有办法自己把那个句型给抓出来了。嗯。好，有没有？像这个句型就是那可以吗？你们是哈，那一都いけません，有没有？这就是那个题目いいです。好，有没有？就是那一得ください哈，这都是句型啊。啊，你们看到全部都是那一，有没有？嗯。前面都是第一变化，好，有没有？好，啊，后面这个都固定的啦。你前面只要动词一变哦，对不对？因为这都是文法意思，真正的意思是在动词这边。好，啊，什么东西 report 啦？啊，这边为什么用哇？这边本来应该是 o 啦，我跟你们讲，本来是个 o 啦哈。report 我打死，这什么意思？就是交报告啦。交报告。哎呀，所以这个打死也跟一样，它也是一个很基础的动词啦。哦，它有个粗的感觉嘛。好，好，啊，为什么这边用哇？好，因为这个是很短的一个句子，有没有？所以它是把这个直接当做一个主题啦，强调，好，是报告啦。打是有浊音的。打是浊音。打是浊音啦，好，它是为了强调，好，什么东西不教不行，是报告。好，它为了强调，所以它用哇。好，所以当你用哇的时候，我就可以不用了。不教也可以呀，为什么会有？为什么不行？我说，当你用哇，我就可以不要有的啦。哦，他们没有什么 deport 哦哇，还是什么哇哦，没有这样用的啦。哦，你要么就是哇，要么就是哦啦。哦啊，可是通常你在用这个句型，因为你是强调嘛。哦，句子很短嘛，所以日本人他们通常几乎都会用哇啦。好，就是你用哦，其实好像文法上也 OK 啦，可是就是也简单讲，他们不会这样用啦。他们只是觉得就是不到地有没有？你文法上 OK 啦，哦，好，文法上 OK 啦，可是他们不会这样用啦，好，因为在实际上他们就是因为这个摆明这个句子就是要强调这个啦，好，OK，那 OK。